大家好，我是四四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罪犯用极限运动犯罪的故事《极盗者》。故事开始，两个摩托车手在陡峭的山顶飞跃，但在结束时，一名车手失误，导致自己坠崖身亡。7年后，另一名车手小马加入了联邦调查局，朋友的意外身亡至今都让他感到悔恨。小马接到的第一个任务就是面对一群拥有极限运动技能的罪犯，他们抢劫钻石后没有独吞，反而是从空中撒给贫民区的穷人。FBI 对于该案件没有实质性的进展，劫匪第二个目标是一架运钞机，他们还是将钱从飞机上抛下撒向贫民区，然后自己再跳伞逃脱。小马凭借自己对极限运动的了解，很快分析出劫匪同样是一群极限运动爱好者，他们的目标不是钱，而是由一个叫老王的人创造的8项考验。据说完成考验的人就能得到重生，这是一种精神追求，目的是把人类对地球索取的还给地球。小马推测出劫匪的第4项考验是在法国西海岸挑战80英尺高的巨浪，他受命到法国参与此案。在此时，海滩上正有一群冲浪爱好者在挑战巨浪，小马见状就和其中一人壮壮一同参与挑战。谁知小马途中意外落水，是壮壮及时救起了小马。自此，小马与壮壮结识，他也加入了壮壮带领的极限运动团体，从中得知壮壮的团体就是那伙要完成8项挑战的劫匪。几天后，一行人来到阿尔卑斯山，准备挑战翼装飞行。4人从山顶一跃而下，完成飞行后的小马获得团体成员的赞扬。紧接着，几人在雪山上挑战滑雪，小马凭借天赋顺利完成挑战，但团队里有1名成员发生意外，不幸身亡。壮壮等人都没有过多悲伤，准备去炸掉多年被人类索取的黄金的矿洞。小马明白壮壮此举是阻止人类对地球的过度消耗，他劝说壮壮不要用极端手段，但壮壮不听劝告。最终，小马对壮壮举起了手枪，表明了自己 FBI 探员的身份。可是壮壮还是炸掉了矿山。壮壮说一开始就知道小马的身份，让小马加入只是想改变他的思想。说着，小马还是放下了枪。没过几天， FBI 冻结了壮壮等人的资金，壮壮决定去打劫银行。探员同事看出了小马的立场有些动摇，劝说小马要做好自己的选择。在银行大门外，壮壮3人和警队发生交火，小马射杀了1名团队成员，壮壮趁乱逃离了这里。小马再次分析出壮壮下次的行动目标，他即将在天使瀑布进行无保护攀岩。小马来到了瀑布地点，见到了正在向上攀爬的2名团队成员。小马想阻止壮壮，就同样爬了上去，但在攀爬途中，1名队员从岩壁滑落。小马和壮壮最终来到山顶，壮壮趁小马走神，纵身一跃跳入了瀑布的洪流中。故事结尾，在17个月后，小马在海上找到了想再次挑战巨浪的壮壮。小马没有逮捕壮壮，而是允许他直面巨浪的挑战。最终，坐上直升机的小马含泪注视壮壮，消失在巨浪之中。Over， 拜拜，是真的拜拜。